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我们今天要来带大家去看小戴戴景在高雄左营的店，我们赶快来去一探究竟。今天的 Vlog， 我们一起开始吧。观众，小戴戴进的店即将到了，大概在一分钟的路程，我们马上来看一下。好的，那现在小林呢就在小戴戴进的店的店门口。那详细的地址资讯我们放在影片的下方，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地址资讯就可以过来看了，或者 Google 看一下也是可以的。好， Google 搜寻戴萌 TTY 应该是可以找到的。首先一进店内就可以看到吉祥物巨大布偶熊以及巨大球拍。店门口放着的两座奖杯是小戴在14年以及16年在杜拜羽球年终赛所拿下的冠军金杯。店内还要展示出许多小戴戴进历年来得奖的奖杯、奖牌以及奖座，我们现在马上一起来欣赏吧。Thank you.
接下来是假工商时间，好，纯粹展示小袋店内所贩售的各式小袋商品以及羽球用品。各位观众朋友们，对这几件衣服应该都不陌生吧？是小袋最近比赛常穿的比赛服哦。最后附上小袋的店戴萌 TTY 的营业时间，大家记得要看一下哦，以免跑空哦。我们今天戴志颖的店一天的 Vlog 就到这边告辞，告一个段落了哦，战利品在这边。好，那大家有兴趣，如果喜欢这样的个 Vlog 的话，可以在影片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好的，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